本片会示范如何将您的 Aqua Map 更新到 V3.10 以上的最新软体版本。这些是支援的型号。您需要准备一台 Windows 电脑和一张 SD 卡，将 SD 卡插入电脑，将 SD 卡格式化，确认是选择 FAT32 档案系统。接着，前往您的 Aqua Map 的官网页面，选软体更新，接受上述条款，进下载区下载软体，下载软体。接着，将下载的档案解压缩，您会看到三个档案。打开 Step 1安装档，按照荧幕上的指示将更新档载入到您的 SD 卡中，选您的 SD 卡。现在 SD 卡准备好了，移除 SD 卡，接着将 SD 卡插入 Aqua Map， 记忆卡选单会自动跳出，选更新软体，是，更新大约需要5分钟，设备会重新启动两次，过程中荧幕可能会闪烁或显示某些颜色。最后选重新启动来完成步骤一。如果设备在5分钟后依然没有显示重新启动页面，请取出 SD 卡并查看该页面是否出现。如果上述任何程序失败，请重做一次步骤一，不要进到步骤二。现在开始进行步骤二，取出 SD 卡并将它插入电脑，将 SD 卡格式化，然后打开 Step 2安装档，已将更新档载入到您的 SD 卡中。接着将 SD 卡插入 Aqua Map， 选更新软体，是。更新大约需要5分钟，设备会重新启动两次，过程中荧幕可能会闪烁或显示某些颜色。最后选重新启动来完成步骤二。现在开始进行步骤三，取出 SD 卡并将它插入电脑，将 SD 卡格式化，然后打开 Step 3安装档，已将更新档载入到您的 SD 卡中。接着将 SD 卡插入 Aqua Map， 选更新软体。是，更新大约需要5分钟，设备会重新启动两次。最后选重新启动来完成步骤三。以上就是这次的教学，现在您的 Aqua Map 已更新到最新版本，谢谢收看。